我知道你有喜欢的人了，所以我想跟你说，从现在开始，我决定不再喜欢你了。预祝我们拯救大嘴成功，加油！我谢谢你们，大姐，谢谢你们这么替我着想，我全听到了。喂，我忘记挂断了，大姐，我们借一步说话。不需要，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朗朗，你什么时候知道的？还有黄甫、雷子师兄、周瑜，真是辛苦你们了，居然可以藏这么久。不是的，大姐，我谢谢你们这么体贴照顾我，谢谢你们把我像傻子一样把我瞒了这么久。大姐，你不要怪他们，都是我的问题，都是师妹，都是我的错，你别怪他，我应该早点告诉你。小雨。师兄，我祝福你们。大姐，大姐，什么时候上去的？什么情况？大姐干嘛呢？范庆州，我喜欢你。我一直都喜欢你，你知道吗？你是真不知道，还是在装傻呀？你小子走的什么运？你挂桃花树上。我每天都一直盯着你看，但是你四只眼睛没有一只看过我。我们都有四个眼睛，为什么这么不公平啊？你知道吗？我是贾斯汀的粉丝，我从高中就开始喜欢他了，我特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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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喜欢他。但是，我比喜欢他还要喜欢你。在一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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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一起。其实我知道你有喜欢的人了，所以我想跟你说。从现在开始，我决定不再喜欢你了。但是我要让你知道，失去我是你这辈子最大的损失。这世界很酷。